哎，你看这个，有意思。嗯，之前我在画廊的时候见的，类似。你看呢？先生，先生，你拿了我的钱包，请你还给我。谁拿你钱包了？你一个小姑娘，就张嘴胡说八道，穿的有模有样的，诬陷好人。先生，这明明是我的钱包，请你还给我吧。姑娘，你穷疯了吧？这明明是我太太的钱包，你跑出来胡说一通，你想要干嘛呀？你说说你，长得眉清目秀的，怎么干讹人的勾当啊？哎，大伙儿评个理啊，我钱包一直拿着，他上来非说是他的钱包，有你这样的吗？你说现在这骗子骗术真是越来越高级了啊！这是我的。这是谁啊？你一个大男人，欺负一个小姑娘，害不害臊？你谁啊？别给我拿耗子多管闲事儿。林大哥，今天这事儿我管定。你说这钱包是你的，那你告诉大家，这钱包里面有什么？有。圆圆，你来告诉大家，这钱包里面有什么？钱包里有一些钱。真看不出来。还有我的照片。少爷，你看，有照片，里面确实有这位小姐的照片。你看看，你看看，还有什么可说的？呀，这不是林氏大少爷林启凯吗？我在报上见过他。啊，是吧？哦，是林少爷。林少爷，您大人不计小人过，我鬼迷心窍，我错了，您饶命啊！滚！哎，少爷，真是太过分了，太过分了，就是。为什么不跟大家解释这钱包是你的？我，林大哥，我先回去了。少爷，许小姐的病还没好呢。